Hello， 大家好。那很快的，2019年就要结束了，我们就要迎来我们的哇哇山多布罗多布罗。那其实，在2019年呢，我国的市场也是迎来了不少的新车，所以今天我就要和大家讲一下我个人最喜欢的五款2019年新车。那我们就先从价格最便宜的车款说起好了。第一个 ，Produa Axia Style。不要怀疑，我是真的蛮喜欢这辆车的啊！我喜欢它最大的原因，其实就是因为它的整个外形、整个造型啊，对我而言是非常的时髦、很 stylish 的感觉。我觉得 Produa 在这方面很厉害，它只是稍微加一点 body kit， 然后可能换一个 rim 这样之类的，让整辆车看起来就很不一样了。那除了造型以外啦，其实我喜欢 Axia Style 还有一个原因就是 ，Axia 这台车其实在市区开起来真的是很灵活、很方便。那当然 ，Axia Style 还有另外一个卖点就是它的油耗表现。在我和 Axia Style 相处的那几天呢，我随便开，用一个黄金右脚的模式，我都可以拿到一个15公里 per liter 的成绩。这样的成绩以一台车来说，其实是很出色的。那当然 ，Axia Style 还有其他的卖点，那就是它的内部空间表现很宽敞，它整个给你的 package 都是现代人买车所需要用到的，像是 push start button 啊 ，keyless entry system 啊，还有电动折叠的。这个望后镜等等，我觉得这些配备呢，都是现代人，尤其是在每天 City Drive 的这些人，他们平常开车所需要的一些很实用的配备。不过 Axia Style 还是有一个缺点，也是我很吐槽的一个缺点，那就是它的唱机竟然不支援 Bluetooth， 不支援蓝牙哦。其实也是一个小缺点啦，因为你只要花一个几百块，你可以就可以在外面换到一个支援 Bluetooth， 然后可以用 Bluetooth 来讲电话的这个主机了。第二款车。Toyota Yaris， 那这回 Yaris 重回我国市场，我觉得 Toyota Malaysia 这回他就做对了一个策略，那就是将它的价格定在一个7万多到8万多的这个 range 里面，让这一台小掀背啊看起来非常的有竞争力。当然除了价格以外，这一回这个 Yaris 啊开起来也是相当的好玩。它的这个动力组合虽然和 Vios 是一样，但是整体可能因为车重的关系，可能因为少了一个屁股的关系，也可能是因为调教的关系，开起来我会觉得这台车很轻快，而且加上它的动态表现很灵活，无论是在市区也好，你开高速也好，你会觉得这辆车很有穿梭自如的感觉，开起来会有点热，稍微有点热血的感觉啦，尤其是上山路的时候，你会对它的表现感到意外哦。那除此之外 ，Yaris 它其实给的整个 package 也是很好。像是内部的空间表现，以一台 B segment 来讲，其实是 OK 的。加上它的安全配备方面呢，这一回 Toyota Malaysia 竟然还导入了7个 airbag 哦。然后在外形上，最新的这个 Yaris， 虽然我是觉得它的这个前脸造型有点太过忙碌了一点啦，但是整个造型、整个设计其实看起来是相当时髦的，是蛮合我的胃口的啦。第三台车，我要说一说现在最流行的 SUV。那我个人很喜欢这一台，那就是最新的 CX5 Turbo 了。这一回 Mazda Malaysia 终于带入了 2.5 Turbo 这具引擎在这个 CX5 身上，弥补了之前很多人觉得Mazda CX5 它的动力不足的这个缺点。那其实 CX5 Turbo 它是取代之前的2.2 Diesel 这个版本。我之前有稍微小开了2.2 Diesel 这个版本，我觉得它的推头感有点明显，就是它的车头有点太重的感觉。那 CX5 Turbo 呢，因为它是有导入了这个 All-Wheel Drive System， 所以整个驾驶感、整个动态表现的循迹表现呢，是平衡了很多。和我之前相当喜欢的那个 CX5 2.0 GLS 相比呢，我是觉得这个感觉是差不多的，很满意。然后 2.5 Turbo 它在动力表现方面又多了那么多，给到我很满意的一个感觉了。那除了动力表现以外 ，CX5 Turbo 在配备上也是有所更新，像是导入了360全景摄像头，还有 HUD 这个抬头显示器，让这一台本来实用性还有整体感觉都已经很不错的这个 SUV 呢，它的这个卖点再多了一些。第四台车，新一代的 Toyota Corolla。我喜欢 Corolla 的原因其实很明显，因为我本身是对驾驶表现很有要求的人。那新一代 Corolla 在这方面的表现真的是让我感到非常的意外。我相信 TNGA 平台还有它的这个 Double Wishbone 的这个悬吊设计呢，让这一台家庭房车变得真的很不一样。它在驾驶表现上啊，它的这个操控还有它整体的那个动态表现，很有欧系车的感觉。整体感觉很扎实。那我觉得很难得的一点是，在这样的一个
比较运动化的一个设定的情况下呢，多大竟然成功维持了它一贯的那个舒适性。所以你开着这台车，你会觉得哇，它的这个车体很扎实，可是它的悬吊的设定呢是偏软的，也就是说在过滤碎震方面啊，这些它其实都做得很出色。你的乘客坐这台车也会觉得很舒服，但是你坐司机的话，你开着这台车，你会觉得哇，怎么那么热血的感觉，完全是很特别的一个感觉。只不过有点可惜的是，我国的这个新一代 Corolla 它在动力配置方面啊，它只备有 1.8 立的那个旧引擎，并没有外国的这个 Dynamic Force。 这一具引擎它的这个动力表现呢，对我来说算是够用了，就是你平常日常驾驶的话其实是够用的，上高速公路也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在稍微比较激烈或者是你需要更好的一个动力的时候啊，它可能就会稍微有点逊色了。如果德到马来西亚可以带入 Dynamic Force 的话那就好了。那除了引擎以外，还有一点我必须要吐槽的，就是新一代 Corolla 的那个唱机，我那个我真的是不。第五台车Mazda 3，小编我本身其实蛮喜欢，一向来都蛮喜欢 Mazda 3这一台车的。那进化到这个最新一代的车型，我觉得 Mazda 它做得很好，那就是它在维持 Mazda 3一贯的这个丰富的驾驶乐趣之余啊，它带给你更多的东西，像是更加细腻的这个驾驶表现，然后更好的 MVH， 还有更加精致的这个内装。我会觉得这个新一代的 Mazda 3它这一回的这个蜕变啊，是成功把 Mazda 这个品牌带到另外一个层次了。假如说上一代的 Mazda 3是20多岁的这个青少年的话，那新一代这个 Mazda 3，可能就是大概30岁左右的一个成熟青年。我个人是很喜欢这样的一个改变的。那在驾驶表现部分，新一代的 Mazda 3虽然在后悬挂它使用了这个 torsion beam， 但它丝毫没有影响到这台车的那个操控以及驾驶表现，整台车还是很好玩，在尤其是在山路的时候，你会觉得哇，很有一体，很击败一代的感觉。在舒适性方面也没有牺牲太多，虽然说你在过一些不平坦的路的时候，你还是可以感受到那个 torsion beam 的那种非独立式悬挂的感觉啊，就是从左边传递去右边的那个震动的感觉。但我个人是可以接受这样的一个小改变的。当然我觉得 Mazda 3最大的卖点还是在它刚才我说的，就是整个更细腻的一个驾驶感。因为这一回这个新一代的 Mazda 3和上一代的车型相比，它的隔音表现，它的那个抑制震动，也就是我们所谓的 NVH 啊，整个 NVH 表现是好上上一代车型很多很多的。你在开着这台车的时候，你会觉得哇，我像是在开着一个premium 高端品牌，或者是甚至是豪华品牌的车子。这一个感觉啊，是让我觉得很接近一些 OC 品牌，比如说 Volkswagen 这类品牌的车子的。Mazda 3最吸引我的地方，除了驾驶表现以外，还有就是它的内装了。啊，当然外形也是啊，就它整个造型在很 sporty 很年轻化之余，也很帅气之余啊，我个人其实是更喜欢它的内装。因为它的内装呢，在设计上，在那个细腻度上啊，其实做到非常的好，很多细节你如果注意看的话，你会发现到哇，原来 Mazda 在这方面下了那么多的功夫。我觉得这一点呢，也是让我觉得这一个新一代 Mazda 3它整个变得更成熟稳重的感觉的原因。以上就是我在2019年所喜欢的五款新车。当然我必须强调的是，这个其实是我个人的偏好，并不代表官方立场。每一款车都有优缺点，每一个人喜欢的东西也不一样，也因此市场上才会有这么多不同的车款去迎合不同的消费者。所以选择你自己喜欢的车最重要，并不需要太在意别人的看法。不知道你在2019年有喜欢哪一些新车呢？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里结束，我们明年再见哦，拜拜。